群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天元围棋频道为您带来的人机对弈 Master 对局精解，我是王祥云。今天为您带来的是中国的世界冠军陈耀烨对阵 Master， 陈耀烨的黑棋。那么这盘棋呢，其实在下棋之前，因为这个 Master 的身份呢，已经可以说虽然没有官方的承认，但是已经大家普遍了解了。所以呢，这盘棋其实也是在围棋 TV 网上呢，也是做了一个同步的直播。当时呢，也是陈耀烨和孟泰林两个人啊，不能说是共同出击对抗这个 Master， 但是呢，也是陈耀烨作为主力在下棋，这个旁边啊还有一个这个孟泰林呢，作为有的时候一些参考的一些这个意见也会补充。其实主要是因为是快棋嘛，可能一个人觉得力量有限，所以又用了这样的一个形式在下。但是其实一个人跟两个人下，就是思路啊，两个人有的时候会对不上的时候，其实也不一定有特别大的优势。这盘棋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比如说很多时候两个人在商量的时候啊，这个可能如果一个人的话呢，那个思路会更加的清晰，或者说自己一个人的这个制定的计划会比较容易实现。但两个人的话，有的时候会因为一些事情而犹豫。现在这个局面下呢 ，Master 是立了，没有去下选择复杂的雪崩。这个棋在过去呢定式当中呢也有拐的，这个古老的以前的日本定式啊是这样子之后飞。现在的棋呢喜欢争先手。那么爬了几下之后呢，白棋就脱先了。继续选择腰刀定式。这个对于 Master 对腰刀的理解，就是下到这里的时候，我们通常普通背定式要搬要贴啊，是这个接下来的手段，下一个腰刀。Master 呢，他是从来都是冲的。看过他这么多盘棋以后啊，想必大家也是对他这个下法，就是非常直接的取地的这种方式，应该印象比较深刻了。实战呢，他也是这样。接下来搬一个，这个地方其实呢，他们当时也出现了分歧，就是比如说孟泰林在观战嘛，他就建议说，那是不是把这个走掉啊？这个在之前的变化里面也是一个定式，但是呢，陈耀烨就觉得，哎呀，是不是变化一下啊？所以他实战是选择了这个断。那其实两个人在这种犹豫当中，有可能就用掉一次时间了。时间还是非常宝贵的，所以其实这盘棋最后的结果来看，一个人下和两个人下并没有什么本质的区别，甚至一个人可能比两个人下的还要好一些。现在这个棋呢，白棋是搬，这个也是定式，黑棋拐。过去的定式呢都是这样下的，但是有一点不同，就是现在啊，在过去的理论当中，这个定式啊需要在这里吃一手的。觉得这个脚步呢味道比较坏，所以需要补一招。Master 的棋呢，他就是比较快速的去抢占大场了，所以他没有去把这个糊掉，他实际上是直接挂了。这个也是引起了一个思考啊，就是其实他不应的这个脚也没有特别的手段，就是过去的定式是我们都知道是从日本流传到中国来的嘛。日本这个有一本非常著名的书叫做《定式大词典》，《定式大词典》当中呢是收录这个定式的，就是要吃一个。但是其实现在想想，不吃好像也没有什么问题啊。这脚上黑棋那个子啊，小木这个子已经是活不了了。实战呢他就脱先了。实战白棋走的也是很简明的，这压。这个 Master 有的时候他的选择定式啊，或者是做一些判断的时候，他往往的这个出发点都是全局，从全局考虑的因素会比较多，所以他现在选的这个就很简明，就是他要把你这边的形势，因为黑棋
这个外事如果不能发挥的话，其实局部效率是很低的，所以他就让你这个外事啊，争取让你不要发挥出来。现在黑棋点这个角部呢，只能说是有一些小手段，但是没有什么特别致命的。白棋就吃。那么以后呢，黑棋可以断，啊，白棋这个子就死了，白棋角上的时控还是有的。现在呢，白棋吃这个，黑棋挡了。这条棋也算比较大，白棋顺势飞，一飞呢就等于是把自己刚才这个要被断死的这个子呢给联络了，还是很大的。爬一个，接下来白棋爬，粘住。黑棋爬呢是试探白棋的应手，白棋这样下呢就相当于是脚步呢留了一个打劫，黑棋随时吃了之后一虎啊就是一个劫，但这一带等于是也告一段落了。白棋如果将来再花一手棋补呢，其实跟我们说不挂这个就回补一个的子力是一样的，其实白棋也并不亏。实战呢黑棋搬在这个地方，他现在先没有，先拐一个跳，尖拐这个和尖那个交换，其实白棋就是在慢慢的让你这个刚才所谓的外势啊越来越没有发展的余地。但这手棋其实也挺像下这个的，也挺大，但是心情上可能会不甘心，就是被对方这段因为有压制，他又先手飞掉一下，心情上有点不愉快，所以实际上他是转到这边了。但实际上这个也可以看出来，就是思路的一个不连贯。比如说强烨本来是想着这个作为一个背景，我要发展这个形式，结果呢孟泰林跟他说几句呢，又觉得好像也不是，又变了，现在又变到这个下面来了。所以这也是就是我们说这个对局的时候啊，虽然说旁观者清，但是也不能就是这种掺和着下的这种方式，其实也并没有任何的好处。所以这个棋看起来到目前为止，黑棋的布局应该说是不成功的，至少不太符合陈耀烨这种酷爱实地的棋风啊。他这个对于目数是非常执着的，现在这个形势呢，就这里这一带应该说发展有潜力，但是不大。下边这里呢，由于是被尖住了，也这一边也不像有什么发展的样子，基本上就是会在这里有一些规模的模样。剩下的呢，你看现在他尖这个，其实就又回到了这个长夜的本色啊，就是要夺取实地。总之呢，这盘棋的前面的这个布局啊，下得怪怪的，所以后面基本上也都是陈耀烨自己在这个掌握。但是从这个直播的角度来说啊，其实这个想法还是好的嘛，吸引大家来看这个当时的这个盛况。现在来看呢，其实就是从其他内容上来说，可能会稍稍的有一些，就是两个人的思路啊，毕竟不如一个人这样更加连贯。先冲了一跳，很大，白棋就把这个地方走了，黑棋现在跳棋。这个 master 对于大模样呢，一向都是，不能说无动于衷吧，都是走的比较平淡的，就是他不会说一看你有形势，我马上就要破你，他一般不会这样。现在呢，他来尖，他在这个地方出动了。刚才我们说，白棋在这儿一直在他这个周围行棋，目的呢就是为了让你这块不要发挥。现在他小尖出来呢，就开始把这个子的余味啊发挥出来，就是他并不认为刚才我这个被你断掉的子就已经没有活力了。这个白棋走的其实挺特别的简明，在这边连下了两步，把这个三子吃掉了。上边这里呢，虽然说你有这个扳，但是它下的也比较简明，直接就活了。这个有一个断的手段，就是
黑棋一断呢，白棋这四个子就死了，因为这个跑一下是先手，这已经连不上了。但是现在黑棋可能也不一定有时间，就是现在去吃它。先冲一下。黑棋就跟着它硬。接下来呢，其实这边也是一个要封口的地方。现在我们看黑棋在下边形成了一个模样，然后黑棋呢就在这边呢继续下，就为了把这个模样扩大。白棋这个点是好棋，在这个地方呢，它现在这儿硬了几个。点到这儿是一个对于这个局面下的一个棋形的要点。首先，这里先马上有个断，下一步就是我把你这个地方破掉。白棋选择的就是 A 和 B，它两点呢始终能够走到一个。这个我们在之前也多次跟大家介绍了，这是 master 它下棋的一个特点，就是这手棋有多好呢，虽然不一定，但是它总是会给自己留下一个 A 和 B 的选点，位置还是很不错。断，跳回。其实白棋很简明，它就是把这一带啊，只要破掉你，那你这之前走的这些所谓的扩张形式就都没什么特别大的发挥了。这个走掉了之后，局部呢是有个打劫，但它现在也没有马上去走。围一个夹，好棋。白棋走的还是很简明的，像这样子一定型了以后呢，黑棋这一带已经封不住这个口了，所以它下的也是把自己补强。挖。这个都是，可以说一本道，挡掉。跳到这个局面啊，其实对局的两个人啊，就是陈耀烨和蒙太奇，他们都觉得这个形势不太好，但是可能也没有什么，就是没有什么明显的看出来自己下坏的地方，但是确实就是不好。短白棋呢就把这个就收掉了，就很正常。一长，现在先没有长，马粘啊，把这儿走两个，先手。应该说从进入收官收束阶段以来，白棋就没有什么地方走得特别就是。看起来都很自然、很平淡，但是这棋确实黑棋就没有什么机会了。这也是，就是我们一直说 master 它强大的地方。点了一个，团住，白棋把这个地方呢牢牢的吃住了。其实到这个地方呢，其实白棋应该说形势掌握的非常好，黑棋已经不太行了，所以最后呢，他们也是做了一个，可以说是最后的拼搏吧。但是很显然啊，也并不成功，在这个地方冲下去了，这几招下完，这棋应该就不行了。但是其实我们看全局，并没有什么特别大的战斗，这盘棋就是黑棋的这个外势啊。发挥不出来，这个外势呢也发挥不出来，两个定势，白棋都是把实地取得了，让黑棋呢没有，就是英雄无用武之地，让你没有什么好发挥的，形不成模样，他就一手一手的把你的这个潜力啊都给你消掉。最后呢，虽然说这个差距也并不大，白胜1.5目，但是其实也是在白棋的这个节节退让当中，到最后的时候，因为他所争取的已经不是这个赢多少的这个胜利。Thank you.
今天这盘棋啊，为您带来的是由韩国的天王赵汉成对阵 Master。赵汉成呢是白棋，赵汉成呢大家也都比较熟悉了啊，应该说是作为80后的棋手，也是实力非常的强劲，而且他的棋风呢是那种比较稳健型的。跟中国棋手对比起来的话呢，可能更像于类似范廷钰这样子的棋风，就是他们都是在后半程会显得尤其厉害，而且比如说他一旦掌握了主动，就是他优势了以后，一般他是很难让对方翻盘的，这个控制能力很强。大飞手脚，白棋呢，在这个地方选择了一个挂了之后小飞，似乎是我们看人类棋手对局经常能看到的一个套路。夹击。那么这个地方就很自然的形成了我们都经常会下的这个变化。征子啊，征掉白棋子这个，限制上面你的发展。黑棋补一个，它实在是补在了这里。如果补在四路呢，就是可以说是大家更多会见到啊，就是补在四路上，对于这个时控比较在意。补在了五路，它也下过六路啊，这个 master 也都下过这两个，也理论上就是把这个征子防住，你下哪个只要防住就可以了。但是它呢，很明显更看重于中央的发展。下棋的时候，黑棋逼过来啊，看这边呢形成了一个阵势，所以白棋必须要进去了。实战白棋选择的下法呢是 master 之前下过的，就是这个比较直线啊，就是没有任何这个地方可以说别的选择，基本上就是这么一条道走到黑的下法。如果是我们之前没有出现 master 下的这个下法之前，可能会考虑的，比如说逼住啊，强调脚上的3-3，这地方有味道。或者说从上面震一个啊，觉得这两个棋形或者是掉在这儿，都是比较多的想法思考。现在呢，这个棋因为 master 出现了之后啊，也是改变了很多棋手们一些思考的方式啊，让自己努力的向 master 靠近。治孤，这时候呢，需要快速的给自己打眼，就是怎么样能够花最少的手数，用最高的效率，在对方的这个空里面呢，把小房子打好，就是我们说的把两个眼瞪圆，这棋就成功了。因为你如果说没有活的话，还始终需要向外去逃跑，是一个负担。实战黑棋再跳出，那么使得这个子也是在白棋，黑棋的这个攻击范围内。往外跑，黑棋呢分段白棋，应该说这招棋的，我们形容它是空间感，就是这地方可选的点很多，就你走哪个意思可能都一样，都是分段，但是这个选点其实是代表了一种实力。这个地方尤其重要的是，如果你就这个地方的出入，可能是你没有这个实力的话，你就是想不到。比如说看到对方这手棋，觉得好像不错啊，离这边呢也比较近，要把他的眼位压缩，同时呢，对这边也是保持着攻势啊。你要说这个时候你往这种地方下，那肯定就不对了，你这地方是厚的，你不应该在这头继续走了。这是好棋，白棋靠啊，白棋也是想尽办法可以让自己在这个地方呢。尽快的，我们刚才说了，把两个眼呢瞪起来。走成这样呢，黑棋没有马上在这下了，先跳，出头，之后呢搬，在这个地方，把黑棋要把白棋关进去是一定的，所以他选用这个搬了连搬。这个乍一看这个棋形，
五子棋已经赢了，这个棋形好像，就是我们一般觉得，出现这样的棋形，肯定有一些子力的效率是重复的，就是不太推荐，走成这种棋形。但正好这盘棋出现了呢，目前来说，其实它就是一个目的，就是把你封在里头。它走的棋呢，都是把你要封在外头的，它要走在外头，把你封在里头的意思。白棋现在呢是靠了一个，它可能一下也没有找到这个地方该怎么下。你比如说现在挤一个，对方就粘住，那你大概立一个，这可能也差不多。就是白棋在这一带总归是要花手数做活的，是这样的。它在这儿靠，考验一下黑棋的下法啊。也许如果这一带被黑棋撞的比较多的话，我这个挡也许会是先手。所以他靠一下，黑棋这个时候呢选择了开劫，这一下就面临着一个选择。首先是黑棋开这个劫，白棋如果能够找一个劫材提回来，就是黑棋的下一手就会非常困难。因为什么？你不能粘住啊，粘住我们大家看这手棋的效率实在是太低了，走了一手。把自己走成了一坨子，没有效率，肯定不能粘。那就是说明这个劫，我们也看空旷的棋盘上，如果被白棋提回来，那这棋就没有办法把这个劫打赢了。所以当黑棋打这个劫的时候，一定是就是万劫不应的意思。就现在你找什么劫，我都不会应了。那白棋现在我们看全局唯一有可能是劫的地方呢，应该说比较明显的是这个，黑棋一定是不应。我们假设成这样，黑棋可能花一手棋把你这个全部吃掉。从视觉效果上来说，这个也需要勇气，就实在是这块棋太大了，真的太大了，需要勇气。所以，白棋实战呢是为了自己活，这样子的。实战白方呢是为了自己能够逃跑，算了。但是这个黑棋的收获，我们看也是特别的，是特别的厚啊。这棋，中央拔花，虽然说现在离30目应该远没有到，因为它还是稍微这个花的手数有点多啊，但是真的超厚。这个厚可能会带给白棋无尽，就是未来有很多的后患。黑棋走完之后，走完了一吃，这个。不是特别的大，这样不走可能也行，但是他就又花了一手。白棋呢是也花一手棋补，但这手棋的补呢有一定的问题，就是这个明显留下了一个劫。这个是，不知道他是怎么考虑的，可能是因为快棋的缘由，没有想得特别清楚。但这个补，如果不能补在这儿呢，可能应该补在其他地方。但是。确实是乍一看呢也没有眼位，所以他实战走这个，但是确实是留下这个劫呢是很严厉的。现在黑棋没有在这个地方继续行棋了，黑棋呢先出逃自己黑棋是走这个，黑棋是怎么贴了一个？他先去，黑棋先去。中央走了一个，我们看一下，白棋吃这个，黑棋呢没有走，黑棋应该是出逃了一步，马上没有看到。白棋接下来呢是从这里跳了一下，跳刺应该是在这里。跳刺粘住，接下来拆二，黑棋冲一下，把自己呢走得厚一点。接下来黑棋点角，点角这个地方时控啊是拿捏得很，就是如果从这边挂角什么的都没有走到真正的时控上。点三三呢是一个不错的下法。尤其是直接导致了白棋这个地方的一个失误，白棋这个时候去连扳了，就是连扳是局部可行的一招，但是他没有考虑到全局性。
我们说这个 master 下棋呢的时候，不只只是就不仅仅是只下全盘的，它是全局的构思。全局的构思呢，到这里，我们看黑棋那个上边其实产生了很多的劫材，本身局部啊，我们说这个局部呢是一个应该说双方都能接受的局面，但是现在这个地方就产生了一个。很明显的这个打劫起来的话，明显你这棋就亏了，所以这个地方的白棋肯定是应该再慎重的考虑一下，没有考虑太清楚。踢，白棋这个不能被踢，只能踢黑棋断进来，这成为一个打劫，而且这个劫相对黑棋呢也很轻。你打赢了，无非就粘住嘛，外面我可以连下两个。接下来，拐，这时候他的接，点一个，踢接，断。像这样的劫呢，黑棋都不亏。就是他虽然说，打劫的时候找劫材了，但是他都不亏。这以后贴起来呢，也一样，是打还是先手，都不损。啊，白棋点一个。粘上，它都硬。提的时候呢，它就冲一个，冲这个白棋就是刚才我们说的，你粘住呢也没有什么大不了，但这个被冲下去损失也很大。所以实战呢，白棋又硬了，黑棋再提过来，这下白棋是真的没有劫材了。实战白棋因为没有劫，只好走了这个，那这个打劫就不成正比了。跳过来。只是破掉这个地方的一些点空。我们看，你这个肯定都是死了，你这个根本就跑不出去。现在白棋、黑棋再把这个木一抢啊，可以白搭的补。可以说这一串下完，这个棋，白棋已经就非常的不乐观了。黑棋这一带有多少实控呢？如果我花一手棋，这个地方。60目朝上，这个地方的价值，就60目可能还要多。然后它其他地方还有一些空啊。我们看白棋全局，这个地方基本上没有多少目，10目棋。这块呢，也就是正好够眼位，大概3、4目。这个地方大概15目，就加在一起，15目、10目、25目，可能都30目不太到，差不多算30。这块棋远远不可能说达到60目那么多，而且刚才我们说，光这一块黑棋顶你全盘不止，而且还有其他很多的地方，所以现在这个局面呢，其实对白棋来说啊，已经非常的难了，非常的为难了。那么究其原因呢，就是在之前白棋把自己走得比较薄。这种薄呢，就是我们说了，它的问题是在眼前，可能当下看不出它有什么特别严重的问题，但是到后来的时候，我们看，当它找劫没有劫材的时候，被黑棋这一举，可以说就把这个地方就一锤定音了。这样的棋呢，可能在之前还是需要更多的把自己走得厚一些。这个厚和薄的理念其实也挺有意思的。这个我们下棋人呢是有厚和薄的判断的，但是机器其实并没有，所以。你要说，就是怎么样去把厚和薄用一个量化的标准定义呢？人是没有办法去定义它的，但是机器它既然现在实力这么强，就是它是用它自己的那种算法，把它变成像一个，公式题一样的去解答的方式去把它给推算出来，包括它现在的有这个新的功能啊，减支了以后，就是把很多不需要的变化都排除掉，相当于是有了排除法了，比之前的这个阿尔法狗又。实力又更近了一步，所以说，这盘棋呢也是就这样，感谢您的收看，再见。